交通陆续恢复，内蒙古通辽生产生活秩序逐步恢复正常。呼和浩特11月11日电，11日，记者从内蒙古自治区通辽市相关部门获悉，从10日下午开始，通辽火车站、机场陆续恢复通行通航，部分国省干道也在陆续恢复通行，生产生活秩序逐步恢复正常。11月5日起，通辽市迎来暴雪、降温、大风天气，居民被困，学校停课，交通停运，车主集体开盲盒。经历了连续几日的强暴风险天气，通辽市居民生活节奏被彻底打乱。为保障道路通畅，通辽市随即采取积雪随有随清的工作模式。记者了解到，自通辽市出现暴雪天气以来，大雪淹没了铁路线，积雪最深处将近一米，由通辽始发的列车全部停运。受到降雪影响，通辽市 G45、G2511、G25 等高速公路所有收费站入口实行所有车辆禁止驶入的临时交通管制，经过不间断清除积雪，目前包括208线库伦段在内的所有国省干道和中心城区道路都已恢复正常通行。11月7日，通辽机场发布暂时关闭通知，为尽快复航，通辽机场6日晚开始组织数轮大规模清雪，对跑道、滑行道和机坪进行清扫。9日下午，武警内蒙古总队通辽支队动用5台车辆、90名兵力开展清扫工作。记者从科尔沁区商务局了解到，截止到11月11日，当地蔬菜、粮食、食用油、肉蛋奶及其制品、速食品等生活必需品储量充足，虽批发和销售价格有不同程度涨幅，为冰冻雨雪天气运输人工成本升高所致，仍在合理监控范围。预计随着道路交通的恢复，运输逐渐畅通，物资供应情况将逐步改善。